文学是用文字来去表现一个思想，雕塑是用材料、用技法去表现一种立体的那种感觉。出来的东西、表现的东西应该是很接近，但是有可能文学性它可以论述的东西会比较复杂一点，当然也要看各类型不一样的这种雕塑的这种形式啦，喜怒哀乐的这种也会在作品里面可以表现出来，在雕塑里面可以了解这个人生，因为很多事情你不是说马上会知道，透过一个创作啊，去体会一个禅意。